绿色食品中国智能微超项目是建设在生活社区、宾馆、写字楼、校园、农村等渠道终端点的一个智能化安全健康食品微型超市，以有机、绿色、无公害的安全健康食品为体验消费，结合绿色食品中国线上商城，倡导全民食品安全，培养安全健康食品消费行为习惯的创新性惠民工程。交易方法非常简单，打开手机终端扫描软件，点击扫一扫功能，扫描设备上的二维码，点击手机左下角开门键，开门即可随意挑选自己需要的新鲜食品。选好后关门，系统自动结算，并把电子账单发到您的手机上。仅需要在手机上操作2个动作，就可以把来自全国各地有机绿色食品企业直供的安全健康食品呈现在千家万户百姓的餐桌上。我们是健康食品售货员，绿色食品中国智能微超项目，让我们每个家庭每餐饭都吃得更健康、更安全。